啊啊，那特尔，请分享一下你的使用黑 e 的这个分享。对，我说刚才说牙疼，我说我最早接触到黑利，这一说是两年前，我就是因为那个我的牙疼，我是那个右边上面的一个大牙，它其实是牙裂，但就一直疼嘛，但牙医判断说可能是牙裂，但是他如果牙周炎一定时间就会好嘛，但牙医也没有轻易的就是做出决定，就是说我这肯定是牙裂，就得观察嘛。那观察这个我就得忍着，反正就是呼吸就像中耳炎一样，反正都很疼。但是我的那个朋友，好朋友他有用这个黑梨，他说里面有个牙痛程序，说你就要不试一下。他其实用了也很好一段时间了，他就自己用，因为有时候这个东西也就是你要跟别人讲能讲清楚，也是要马花功啊，又是量子啊，又是这个也并不容易，所以他也没有跟我。但只是他跟我说到他有这个 Healy 的这个仪器，但他看到我这个牙疼就是生不如死，就是每天靠止疼片续命。然后后来我就是，他给我，当时我们还没有线圈，就是连线做的，就带孩子一起玩嘛。然后他就给我做了20分钟那个疼痛刺激里面的牙疼。然后我那天晚上我就是第一次没有吃止痛片，第二天我又跟他把仪器接来又做了一下，就挺好的。后来我又配合着做那个缓解什么的，后来反正我就觉得哎呀太神奇了，就是他在我身上，刚好那时候也是有促，那时候还从美国，我在加拿大，从美国转运过来的，后来我就买了一台，是这样。后面当然就是他，给我的家人，嗯、方方面面都是，我们都受益很多啊。那个我爸爸这个用他针对那个他的打呼噜，他还使用什么呼吸呀、肌肉啊，还有循环有几个程序。反正他的呼噜原来是在医院被检查说，可能会呼吸是突然会瘪过去，就是希望他要带呼吸机的。反正现在他的呼噜真的是，被调理的弄得挺好的了。就是他也没想到，反正就是我感觉对老人的这种身心各方面，保健呐、什么的都还蛮有效的。然后马黑里里面的这种啊、肌腱呐、软组织，我女儿这个小朋友嘛，才3、4年级，他们好动啊，运动也比较多，有时候崴脚啦，有时候摔着了什么的。马黑里在这方面，这软组织啊，这肌腱呐、关节病啊什么，反正也是给他帮助挺大，就是很神奇，就是反正晚上我们就给他绑在脚腕上，如果脚腕扭了然后做这么2、3天就挺好的了，也就是也不用去当然就是也要去医院拍个片子确诊啊，不是骨折了什么的。那其他其实就是软组织是吧？反正他对他的这个恢复啊，这个软组织肌肉方面功能恢复就是我感觉是效果特别明显。然后我还有就觉得Healy 的这个蓝点，它的那个成功模式的教练这个功能，我觉得反正我自己是觉得相信的力量，这种心想事成。然后他对我就是觉得，就像你说，这是跟吸引力法则相关吗，或者什么？当然，反正是我的很多一些事情，用成功教练模式，他确实能够心想事成，也是蛮，也蛮感恩的吧。觉得很多事情还是比较顺利，就是这样子。大概我记得你爸爸那次分享，他说他是那个英文叫 sleep apnea，就是那个叫呼吸暂停严重的，医生说要给他做手术了，对对对，是的，是吧？对对对，是的。那是就是这个，其实你们一家人去出差，突然发现，哎，住一这个房间，
对，不打呼噜了。不再听得到他那个打呼，以前他那个呼噜是震天响，所以我妈妈又是睡眠不好的，然后都是他们都是一人一个房间，是没办法一起睡的，因为太吵了嘛。但我爸现在这个呼噜就得到了有效的改善，还是蛮好的。嗯，嗯，他现他做的是肌肉，肌肉是数字营养吗？他反正他做了，我记得有呼吸嘛，然后呃肌肉，不知道他那个肌肉是健身里面的肌肉，还是营养里数字营养里面的肌肉。他之前有个视频分享过，就是 Claire 他们拍过，我要再嗯问问他，回头我看一下他，因为是他有打呼噜问题，我就记得还有一个循环，好像是呼吸什么的。嗯，当时他也循环就是对在群里有咨询过，然后后来他又结合自己的实际情况，然后他就几个程序一起试嘛，然后发现这个对他反正改善效果挺好的。嗯对，你就用那个搜寻软件查那个 sleep apnea，就相当于是呼吸暂停，那就会建议不同的程序，你用那个做就是挺对症的了啊，嗯对，针对他的问题吧，是这样的啊，是的。谢谢分享啊。嗯。